本歌斩首无人循环加逆天动机，要不是书名上写着作者是北山猛邦，我还以为我看的是三津田信三呢。都说北山的案件天马行空，不具备可行性，可是北山这次给大家带来了4起斩首密室，并且都是纯手法。还有人说北山的动机逆天，纯属扯淡。那我只能说，这本月灯馆杀人事件看完之后，你会觉得更加逆天。如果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我只能说，如果你没有看到最后一句，你都不知道推理小说原来还可以这么写。那废话不多说，点个关注，月灯馆杀人事件始末，听我娓娓道来。在日本有个所有推理作家都向往的圣地，是一栋名为月灯馆的双层维多利亚建筑，看着就像是斯蒂芬金《闪灵》里面的眺望酒店，寂静、黑暗、闭塞且压抑。胡木此行的目的地就是月灯馆，前往月灯馆的道路并不好走，还未至深冬，雪已经没过了胡木的脚脖子。他加紧脚步，终于是赶在日落之前抵达了月灯馆。没有夹道欢迎就算了，一把斧头还擦着胡木的耳朵就飞过去了。他可不是什么美国前总统，如果挨着一下，保准要见上帝。还没等胡木缓过神，丢斧头的人从人影中走了出来，是个高个子，手持斧头，抽着香烟的人，看上去倒是有点杀人魔的潜力。这个人胡木也认识，是一位叫做日向寺的畅销推理小说作家，出道5年却写了20来本畅销小说。虽然很多与推理并不沾边，但不妨碍人家卖得好啊。也不知道北山的内涵哪位。胡木自己呢也是推理作家，他的处女作是一本叫做《阁楼恋人》的小说，出道引起了很大的轰动，但从那之后直至今日练习了2年半，胡木也都没写出过哪怕一个短篇。日向寺解释说，他丢斧头只是因为月灯馆里面没什么娱乐项目，这个丢斧头只是他独到的解压方式。说完就走向了森林的深处。胡木走到了月灯馆门口，终于看见有个30多岁的男人出来迎接他。男人叫牛野，是月灯馆的管家，与他一起负责馆内起居的还有一位叫做百合的女仆。本来今天应该是百合开车来接胡木的，但是胡木并没有看到百合。随着管家的带路，胡木来到了月灯馆主人的门前。此时他非常紧张，因为馆的主人是被称为当代日本推理之神的天神人。天神人1970年凭借出道作《风馆》出道即巅峰，后来更是佳作不断，堕天使的完全犯罪更是从当年火爆到了现在，再版无数。而他也是在成名之后76年买下了这座月灯馆。这座月灯馆在被天神人收购之前呢，就是推理小说的创作圣地。据说天神人在出道之前也在月灯馆里面历练过，而在他买下之后，就开始邀请有能力的推理小说家入住，为他们提供一切需要，并不求任何的回报，只希望他们能够创造出惊世骇俗的推理佳作。而胡木此次前来的原因，就是因为月灯馆最近腾出了一个空位置，而他也确实需要一些能够提供灵感的方式来帮助他创作。在牛野的带领下，胡木来到了2楼，天神人的房间就在走廊的尽头。胡木能不能留在月灯馆，就看他能不能得到天神人的认可了。和想象中的样子不太一样，天神人就是一个70来岁瘦瘦巴巴的小老头，眼神也不太好，耳朵呢也有点背。胡木展现出来的对推理的热忱，成功让天神给了他 offer， 并且希望他能够在月灯馆里面生活开心。月灯馆没有什么繁琐的规矩，记住3点就可以了。第一，不允许打扰别的作家创作。第二，晚上0点以后不许离开自己的房间。第三，不允许进入图书室。从天神的房间出来，牛野带着胡木来到了自己的房间。房间不大，10来平方，但是有独立的卫浴。牛野说，如果想吃什么，直接和他说就行了，他和女仆会做好饭菜送上门来。胡木随即问了一个问题，他听说月灯馆进入冬天之后呢，会有持续数月的大雪，积雪最深会有1人多高，不知是不是真的。牛野说他也不知道，因为管家和女仆每过半年就会换一个，他从任职到现在还没有见过月灯馆的冬天。但听说之前月灯馆就有作家因为忍受不了寂寞用圆珠笔自杀，但没有成功，可能是因为月灯馆里面也没有信号和 WiFi， 且大多数的作家们都有些社恐。嘱托完毕之后，牛野就告退了。胡木刚准备关门休息一下，发现走廊里出现了一男一女，男的介绍自己叫做唐寻，女的介绍自己叫做玛利亚。2个人打招呼语气都很友善。胡木也听说过这2个人，都是小有名气的推理作家，只不过唐寻的作品更偏向于娱乐化，且小说里面的侦探总有着各种各样的超能力，被广大的本格推理爱好者所不齿。而玛利亚的推理性呢比较弱，她被人夸赞的往往是她卓越的文笔与文风。唐寻还向胡木介绍了馆内的其他人，除了之前见过的日向寺、天神人之外，还有2个重度社恐作者，一个叫做黑卷古龙，虽然今年才35岁，
但出道已经有10几年了，并且在纯本格领域上颇有建树。另一个叫做孟川兰，出道作上面的照片非常漂亮，但本人看上去就很一般。唐寻的记忆当中，孟川的造型和水井里面爬上来的贞子没什么差别，而且孟川的出道作还涉嫌抄袭，并且从那之后也就没有再出版过任何的新作品。说完这些，唐寻就出去吃东西了，而玛利亚呢，则是决定带着胡木去拜拜山头。敲响黑卷的房门，开门呢是一个驼背严重的高大男人。黑卷一看到胡木白白净净的小脸，奇怪的欲望就开始蠢蠢欲动了。他说了一则传闻，就是月灯馆里面其实死过很多的推理作者。1965年，3名作者死于煤气中毒，而他们未完成的小说至今还存放在图书室内。据说这些作者的鬼魂每晚都会在馆内游荡，继续完成他们未完成的小说。这给胡木听得后背冒汗。随后呢，黑卷也是露出了怪笑说晚上害怕的话可以来房间找他。二人又来到了孟川的门口，敲了半天的门却无人应答。玛利亚说孟川就是这样，可能他现在就在房间里面，但是他就是单纯不想和外人说话吧。说完他就先告辞了，有事随时可以找他。胡木目送玛利亚回房间，他突然感觉到背后有人盯着他看，回头发现孟川的房门上开了一个小缝，一双眼睛透着门缝看着他。随着胡木的目光注视，门立马又被关闭了。胡木回房换了套衣服，从抽屉里拿出便签，写上自己的饮食需求，就准备去找牛野了。牛野站在馆门口，看着一辆 SUV 破开积雪向馆内的方向驶来。随着汽车停下，一个化着哥特妆穿着萝莉裙的女仆从车上下来了。牛野帮着满身挂着雪花的百合卸货，车上准备了很多的食物，足够这个冬天使用。而百合在牛野的心中就是那种人狠话不多的形象，虽然天天打扮的是个萝莉，也不咋说话，但干活非常的麻利，开车做饭劈柴那是样样精通。胡木从厨房回到房间，路上就看见了一个之前从没有见过的矮小身影从他面前一闪而过。他想着不会是鬼魂真来了吧，但抱着见见鬼说不定灵感就会爆发的这种想法，就追了上去。一路追逐着黑影，胡木就来到了图书室。他压根没想着天神警告他说不允许进入图书室的事，推开门就闯了进来。和想象中的图书室也没有什么区别，只是房间中央的桌子边坐着一个少年。少年尴尬地挠了挠头，介绍了一下自己。他说他叫天神诺亚，是天神人的儿子，虽然年纪上差了50多岁，但真的是亲生儿子。由于诺亚的房间就在图书室的边上，所以呢，他日常就是待在自己的房间和图书室2点一线。月灯馆里面的人很多都没有见过他。判断完这个世界上没有鬼之后，胡木也就回到了自己的房间。本以为来到这儿会文思泉涌，但事实是并没有。胡木的脑袋来这里还是空空的，算一算已经到月灯馆有2个星期了，他依然一个字都没动。直至12月21日冬至，胡木的门缝下面塞来了一张邀请函，信里写道月灯馆每年都会庆祝冬至，因为这是一年中黑暗最长的一天，在晚上7点会举办宴会。邀请函的发出人呢是天神人。胡木打开房门，发现房门对面的唐寻也拿着一样的信纸。这时日向寺也打开门走了出来，他说由于他来月灯馆很久了，对于晚宴的参加也不止一次。他说这个晚宴是非强制的，爱来不来都可以。胡木这时才发现邀请函的背面用红色的笔写着怠惰2个字。日向寺闻言也是看向了自己的背面，发现写着烂造2字。唐寻发现自己的是无知，而闻声开门的玛利亚则写的是贪婪。不过这些字都是外国文字，所以当时现场的众人并没有一个人知道字面背后的含义。晚上7点，晚宴在月灯馆的食堂举行。食堂看了有点像礼拜堂，墙上挂着木质的十字架，房间中央摆着一张长桌，上面堆满了食物。桌子的2侧共有8张椅子，对应馆内除去管家与女仆之外的其余8人。胡木入座之时已经来了很多人，他抱歉地说自己搞迟了。孟川也来了，坐在了唐寻的对面，依旧用长长的刘海盖住了面庞，与他边上打扮性感盛装出席的玛利亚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桌子的对面是天神人、日向寺、黑卷和站在边上的牛野。女仆与诺亚并没有出场。天神人看了一眼时间，说道还没到的人就不等了，我们先为本阁的未来干上一杯。就在众人推杯换盏之际，餐厅里响起了类似机器人的冰冷声音。聚集在馆内的7位作家触犯了本阁推理作家的7大罪，我决定以读者的名义处刑各位。本阁推理作家的7大罪以及触犯罪行的堕天使是：1、傲慢的堕天使；
天神人；2怠惰的堕天使胡木与伦；3无能的堕天使堂堂巡；4烂造的堕天使日向寺守贞；5抄袭的堕天使孟川兰；6贪婪的堕天使金由玛利亚；7嫉妒的堕天使黑卷古龙。日向寺在桌子底下发现了声音的来源，是一个收音机，大家都对自己的罪名表示不认可。日向寺首先就不认可他烂造的罪名，他对于创造的努力无人可以比拟，他每天都要创作数万字，卖出去的书有几百万本，那个给他定烂造罪名的人有什么资格能够代表读者呢？黑卷则是觉得现在馆内刚好10个人，外面满是暴风雪，简直是无人生还的绝佳场地。唐勋则表现得很委屈，他确实是写不出来优秀的本格，所以喜欢加点超能力的设定就被人说是无能。玛利亚倒是很平常心，她都被网暴习惯了，还经常以网友称呼她的硬蹭推理文坛泼妇的这个头衔自居。发生了这件事情，大家也是不欢而散。虽然冬至的夜晚极其漫长，但总有天亮的一刻。第二天一早，牛野就在餐厅发现了天神人的尸体。昨晚牛野不太舒服，也不知道大家几点钟能够结束，就先休息了，准备第二天早上再起来打扫食堂。但来到食堂的门口，却发现门被锁住了，他就开始打扫其他的房间，并且安排女仆给天神做早点。结果女仆做完饭却哪都找不到天神，找到图书室，诺亚也说没看见天神，三人心里咯噔一下，天神不会还在食堂吧？食堂的门没有钥匙，只能靠牛野的撞击硬生生给门撞开了。结果就看到了倒挂在吊灯下的尸体，尸体的头颅不知所踪，脖子下的伤口流出血液，已经把下方白色的桌布染成了血色。通过体型、衣服的判断，大概能够确定死者就是天神人。牛野准备报警，但意料之中的电话线早已被剪断。百合和牛野见此情景，也是准备把所有人都叫来商讨一下。牛野看到这个局面还算镇静，但百合已经被吓破了胆，止不住的颤抖。牛野让百合先回房间休息，他得做点什么。但在那之前，他需要找个人托付一点东西。目前看来，诺亚就是最合适的人了。刚刚牛野与百合挨个敲门，日向寺和玛利亚是最先出门去查看了尸体。玛利亚看见尸体，尖叫的直接逃离，而日向寺还算镇定。检查了没一会儿，胡木也来到了现场。尸体被倒着用铁丝绑在一个没有头的十字架上，也就是一个梯形的架子。十字架不算大，只能固定尸体的手肘，小臂没有固定，自然的耷了下来。吊灯高15米，十字架就是被铁丝拴在了吊灯之上。就在众人怎么思索把尸体放下来时，吊灯自己缓缓地降了下来。原来在门后有一个开关，可以控制吊灯的升降，方便打扫卫生。诺亚恰好知道这个开关，胡木刚想夸夸诺亚好样的，就看见诺亚喃喃道：“鬼魂，是鬼魂。”看到胡木不解的眼神，诺亚才解释道：1965年有3名作者因事故死在了月灯馆当中，而他们其中一人叫做雾甘蓝，就写过一篇虚乐之死的小说，里面的手法与现在一模一样。可惜诺亚在图书馆看见的只是残本，雾甘蓝可能还没写出解答就已经死去了。而虚乐就是神话里面堕天使的首领，被天使打败之后也是被倒挂在了十字架上。天神人从某种意义上确实是他们这群偏离了本格之路的作家首领。日向寺打断了诺亚的发言，他说没有那么玄乎，凶手一定就是天神人，死者只不过是随便找了一具替身，现在真的天神人肯定就藏在馆里的某个地方。胡木却不这么认为，因为食堂被发现时从内反锁，凶手根本出不去，屋内的窗户是不能打开的，烟囱也只有拳头那么大，入口上方的透气窗也就10乘30厘米那么大，且窗户已经锈死了，就算转动那个内外联动的开关杠杆也打不开房门。食堂大门上锁的方式也很奇特，像船舱的门一样，左右2扇门的门把手都是十字的形状，锁门时需要把左边的十字架逆时针旋转90度，同时右边的十字架顺时针旋转90度，有一种打太极的感觉。现场的局面很像是幽灵杀人，但是这个解答无论是侦探还是读者都不会接受。胡木看出了诺亚心中燃烧着找寻真相的火焰，自告奋勇要成为他的华生，希望能够解决月灯馆里面所有的谜题。既然胡木当上了华生，他也提出了几个疑点。第一，桌上有利器的划痕，说明斩首大概率是在桌子上发生的，可是地板上却有很多的血迹，并且地板的血迹并不是圆形，而是椭圆形的，说明血迹是飞溅出去而非滴落的，只有门口的血迹是圆形的滴落痕迹。此时牛野打断了2人的推理，说自己要开车出去碰碰运气，不知道还能不能回得来。
而后在诺亚的耳边窃窃私语了一下。胡木识趣的没有偷听，准备去看看别的作家。敲醒孟川的门，还是只有一双眼睛透过门缝打量着胡木，而后关上了门。唐寻呢，则是才睡醒，并且对天神的死表达不可置信。此时窗外响起了雪地车的声音，牛也开着雪地车破雪前行。胡木很担心他，这个天气车一旦抛锚，那就是死路一条。诺亚此时也回来了，在胡木的建议下，诺亚同意了调查图书室的要求。三人来到了门口，却发现日向寺已经闯入了图书室，黑卷也在。不过黑卷倒像是闯入藏经阁的慕容博，根本不想着调查，而是逮住那些绝版的推理小说，看得如痴如醉。日向寺手持斧头指向诺亚，他说他已经知道天神在哪里了。他发现图书室中央的地板下面有一块空心的地板，下面肯定是有什么密道，但是不知道怎么打开，没找到把手或是机关一样的东西。诺亚无奈的摇摇头，用标准的普通话喊道：潘多拉！打开地下室的门，地板随即打开了一个2米乘2米的口子，一条通往地下的密道就这么显现了出来。日向寺带头冲锋，却发现密道的尽头是一扇非常坚固的大门。诺亚摇了摇头说：他说这个门他真的是不知道要怎么开。虽然不甘心，但众人也只能退回到了地面上。胡木也尝试了一下语音识别，地板也可以被关上，所以语音识别只要是普通话标准，谁来喊都可以。日向寺此时倒是非常猖狂，他说到凶手自己标榜本格推理，却使用密道，真是可笑可笑感觉临时情人莫名其妙的被点到了。密道没什么头绪，大家又开始在书架上找那本《虚乐之死》，结果还真的找到了，只是有关案件的部分已经被撕掉了，不知道具体的内容。唐寻突然提出一点，他记得天神被定的傲慢之罪所代表的堕天使好像并不叫虚乐。确实，沉默的黑卷开口补充，傲慢之罪的堕落天使其实名叫路西法，并且呢，天神人的代表作品就是堕天使的完全犯罪。众人回到食堂，尝试用语音来打开食堂的门，结果没有任何的反应。诺亚突发奇想，会不会用语音控制的不只是大门呢？随即他又尝试了呼叫吊灯，没想到真的可以用语言来控制吊灯的起降。关于密道，众人敲响了食堂的每一处地板与墙壁，都没有发现。简简单单的吃了顿饭，众人紧张的神情也稍微缓解了一些，大家都准备回房睡觉了。第二日早，雪一停，黑卷迫不及待的就想再次进入图书室看书，却发现图书室被人锁住了。他不停地砸门，让里面的人开门，却没有得到任何的反应。他的声音也是吸引了百合还有诺亚，不顾诺亚的阻拦，黑卷强行撞开了门。图书室的门是门栓上锁的，从外面上锁绝对不可能完成。门一打开，就发现屋里的地面上到处都是血迹，地上散落的书籍被互相重叠的摆放成了五角形的模样。五角形的中间躺着一具无头女尸的躯干，刚好压住了地下室的入口，身上放着写有抄袭的邀请函，四肢被放在了五角的4个角边，而最后一个角那里，天神人的头颅就悬挂在其上方，被丝线拴在了窗帘杆上。头颅的下方是一本倒在地上的半人高的西方神话图鉴，被打开的那一面正是象征着路西法的黑龙。诺亚又调查了窗户，窗户是月牙锁，密封的很严实，不可能穿过丝线。诺亚微微一笑，他看过这个轨迹，出自一本口碑一般的琉璃城杀人事件，作者是一个只会写逆天动机的叫做北山猛邦的作者。但是出于侦探不能随意泄露推理小说的谜底和侦探总要在解决一切之后才会说出真相的双重 buff 之下，诺亚并没有说出手法到底是什么。事已至此，也顾不上什么休息了，大家开始互相调查公共区域。女仆不知道人在哪里，自从早上发现尸体之后，人就不见了。她房间的窗户被打开，风雪落满了屋子，而孟川的房间干净整洁，桌上有台电脑却被设置了密码。天神的房间风格古朴，地板都有些松动了，人走过会有咔吱咔吱的声响。在抽屉里面发现了和邀请函相同材质的信纸，还有红色的墨水，以及一个上了锁的笔记本。锅炉房的暖气管道被人破坏了，已经不能再向房间里面输送热气与热水了。前往车库，里面停放着一辆雪橇摩托与一辆越野车，这样一来，排除了所有的无人区域，都没有发现女仆的身影。无论女仆是不是凶手，这个天只要离开月灯馆，就只有死路一条。为了保持温暖，众人只能先回到了沙龙，沙龙可以理解为就是会客厅，点燃壁炉来进行取暖。诺亚经过了一番思想斗争，悄悄地贴到了胡木的耳边，说了些话，内容就是昨天牛野告诉他的事情。其实牛野是65年的死者雾甘兰的孙子，雾甘兰在死前的一段时间里往家里寄了几份原稿，其中
就有一篇叫做《风管》的小说。记性好的朋友可能还能想起来，天神人的出道作也是《风管》，不光连名字一样，里面的内容与轨迹都一模一样。所以牛野怀疑天神人与他祖父的死亡有关，这才来应聘管家调查此事。而牛野还把晚宴当晚的收音机拿给了诺亚，让他仔细听。除掉文字内容，里面还出现了一声咔吱咔吱的声音，没错，就是天神房房间地板松动的声音。诺亚恳请胡木打开从天神房屋里发现的密码笔记本，胡木也管不上破解了，直接是大力出奇迹拆掉了锁扣，结果在里面发现了和收音机内容差不多的文字，字迹就是天神的，并且封面上还写着方舟计划4个大字，只不过后半部分被人撕掉了。时间在死亡的阴云里过得飞快，当晚胡木、诺亚、玛利亚、唐寻都睡着沙龙，黑卷还是在图书室里面看书，一夜未眠。直到次日早上7点钟，玛利亚要出门上厕所，打开沙龙的大门，地板上散落的全是 A4 纸，拿着一看才发现居然全部是日向寺的小说，每一张都不重样，铺满了整个走廊。也不知道日向寺怎么这么能写啊。走廊两边的墙壁上全是利器的划痕，意识到不对劲，4人赶忙冲向日向寺的屋里，房间里乱七八糟的，属于日向寺的2把斧头还在屋内，找了一圈发现只有2楼美术室的门锁上了。胡木用日向寺的斧头破开房门，房间的中间摆放着一个断臂维纳斯的石膏像，一颗女性的头颅就摆在石膏像的上边，应该是孟川的，毕竟孟川平常都用刘海遮住脸，所以谁也不能确定。日向寺的无头尸体就被摆在石膏像的脚下。检查完现场，房门是门栓锁，没有任何的缝隙。东侧的墙壁上有一个大落地窗锁住了，南侧的墙壁上有一个小窗户关上了，但没有锁，看上去凶手应该是从这扇窗户里离开了。4人下到1楼，美术室的楼下是游戏室，游戏室里也是一片狼藉，墙壁上都是利器划伤的痕迹，厚重的窗帘也被划开了口子。而美术室南侧左下方就是一个室内的游泳池，上面结了一层薄冰，按照室内的温度，这个冰起码要冻3天。胡木抓着游泳池边波塞冬箱的3叉戟，小心地试探了一下冰面，发现轻易的就会压碎冰面。玛利亚要让诺亚来试一试，毕竟他们当中最轻的就是诺亚。诺亚抓着另一个波塞冬箱的3叉戟小心试探，发现也会踏碎冰面。虽然尝试无果，但是诺亚想到了这个现场很有可能就是对65年另一位作者所写的鸟居杀人事件的模仿，其中就有2个类似于波塞冬箱的东西，只是他没有看到解答片，不知道是怎么使用的。这2个波塞冬箱一模一样，在泳池的右侧并排站立，高1.8米，手中扶着的3叉戟长度约有2米。唐寻突然灵感迸发，他自己对于传统本格是不屑一顾，而凶手又反复暗示死者们都是背离了传统本格的人，说不定就是想要欲盖弥彰。虽然现实世界不能存在超能力的设定，但是密道、替身、双胞胎、整容、共犯，只要背离了传统本格的束缚，用这些就能够解决问题。比如图书室里面不只有一条密道，凶手可以用第2条密道出来，布置房间中央压在密道1上面的尸体。而食堂的案件或许地上没有密道，但天花板上有密道就可以了。凶手可以就是天神人，死的是他的双胞胎兄弟，再不行给天神人安排一个共犯，比如女仆，说不定女仆就是天神人的私生女。这样一来，日向寺的案件，天神人在水池边抱住从楼上跳下来的女仆就行了。什么71岁的天神人有没有这种力量不重要，说不定他喝了兴奋剂，打了肾上腺素，种种。很显然，唐寻现在的精神状态已经处于崩溃的边缘了，他的语速越来越快，每一句话都在挑衅着本格推理的余威。但他丝毫没有停嘴的打算，拿起桌边的矿泉水一饮而尽，还想着继续争辩，但只见他嘴巴抽动，却发不出任何的声音来。咚的一声，唐寻栽倒在地上，水里有毒。诺亚很后悔，他后悔自己没有早点和唐寻说出图书室案件的真相，也许他知道了真相，就不会这般疯狂了。诺亚从出生起就浸泡在推理的书堆里，他不知道自己看了多少推理小说，但是越看他越觉得恐惧。1841年第一本推理小说《莫格街凶杀案》到如今已经180年了，很多作家写出的作品在100年前的小说中就有原型，但新时代的作者凭借对老手法的翻新，就重新变成了原创手法，就像新陈代谢一般。同一个手法承载了几代推理小说的作品，大多数的作品都会淹没在时间的长河里，即便是保护作者的著作权，都会在50年之后失效。本格推理早已不是取之不尽的江水，
而是被掏空到只剩外壳的矿山。诺亚的脑袋越来越重，看来不光是水里有毒，食物里也被凶手掺杂了迷药。在诺亚的意识消失之前，也看见胡木与玛利亚倒在了地上。凌晨3点，冷风吹醒了诺亚，诺亚发现胡木和唐寻还晕倒在地板之上，而玛利亚则不见了踪影。诺亚摇醒了胡木，三人起身准备去找找玛利亚的踪迹。屋内没有玛利亚的痕迹，而通往车库的路上却有一条清晰的足迹。小路附近因为上次检查车库已经清理过了，只有4-5公分的薄雪，而车库周围的雪已经有1人高了。三人打开车库的大门，一个女性仰面躺在车库的中央，前凸后翘的身材说明了她的身份，而玛利亚的头也被斩下，放在尸体边上的是日向司的手机。唐寻原本就紧绷的神经彻底是绷断了，哀嚎着狂笑着跑出了车库，对比了玛利亚的鞋子，确定门口的脚印是死者的，且根据清晰度不存在穿着死者的鞋倒着走出或踩着脚印走出的情况。这是一起彻头彻尾的雪地密室。车库的出口有3个，一个小门，一个卷帘门，一个直径1米的落地窗。窗户并没有上锁，但是车库背面的雪已经有1米多深了，而且屋檐上的雪还在不断掉落。凶手如果想从车库的背面离开，也一定会留下扒开积雪的痕迹。司空见惯的暴风雪山庄，司空见惯的密室，司空见惯的连续杀人，要是最后能迎来名侦探解决所有的事件，这种司空见惯的结局不也挺好的吗？可是对于诺亚来说，自己除了密道什么解决方式也想不出来。他不想破案了，诺亚直接往月灯馆走去，他决定继续等下去，等到下一起命案的发生，直到他自己也死去。胡木看见诺亚转身走了，也是急忙跟上，两人径直走向了沙龙，沙龙的火已经灭了。借着月光，二人发现地板的中央躺着一个人影，走近一看，这才发现这不就是唐寻吗？二人环顾四周，才发现房间的角落里站着一个高大却驼背的身影，手里握着的斧头上沾满着猩红的液体，正在缓缓地滴落，而他的另一只手里提着一个圆滚滚的球。随着胡木手电筒的移动，他这才看清这圆滚滚的球就是玛利亚的头颅。难道凶手就是黑卷古龙吗？黑卷开口说道：“你们2个也别走了。”这时诺亚的2条腿都抽筋了，豆大的汗珠从他额头滑落，他正要准备鱼死网破的一瞬间，黑卷再次开口：“别愣着了，快来布置密室，就按照乌甘兰的错乱堂的奇迹那样布置吧。我知道你肯定看过的。”诺亚从黑卷混乱的言语中可以得知，他出门后发现玛利亚的头颅就摆在自己的门口，他推测这一定是推理作家的亡魂告诉他，让他制造出这个密室。诺亚受不了他的胡言乱语，也是鼓足了勇气质问黑卷：“你到底是不是杀害其他人的凶手？”黑卷却喃喃自语道：“对了，为了下个密室还得有新的尸体。”随即布满血丝的眼睛就盯上了胡木。胡木拔腿就跑，跑了2步之后，他感觉有些不对劲，黑卷怎么没追上来？回头一看才发现黑卷的腿上有一道深可见骨的伤口，看来是之前与唐寻搏斗时留下的。看到这种情况，胡木决定放手一搏，他让诺亚先走，藏到一个安全的地方，以敲门3下为令。如果那时他还活着，他一定会去找诺亚的。胡木被诺亚推出了房门，泪水已经挂满了诺亚稚嫩的脸庞。胡木说要做他的华生，可他这个福尔摩斯查不出案子就罢了，连自己的华生也拯救不了。诺亚一路逃回了图书室，打开了暗门，却发现地下室的大门早已被人打开了。诺亚知道开门的一定是凶手的计划，但是他别无选择，走进厚重的大门并关上。诺亚发现地下室里也摆满了书籍，家居只有一把椅子和一张桌子，桌子上面整整齐齐地放着水和食物，最上面还放着一封信，写着致诺亚。诺亚一眼就看出这是他父亲天神人的字迹。打开信封，信的上面写着诺亚无法接受的真相。如果看到这封信，就说明7个堕天使与7个斩首密室都已完成，而月灯馆内也将只有你诺亚一个活人。这扇房门外头就是无人生还的现场，也是最后一个密室。天神人之所以要做这一切，还要说到65年。那时天神人还未出道，他立志于写出惊艳的本格小说。但是当他见识到65年的3位死者之后，他才知道自己写作的水平有多么的平庸。偷偷看他们废弃的草稿纸，天神都觉得那是完美的作品。嫉妒的种子就这么在他的心里种下，他想要得到那3人的才能，为此他不惜杀人。是的，65年3位死者都是被天神用酒精麻醉
加瓦斯泄漏的方式杀死的。他们那天也是冬至，同样也有这场庆祝黑暗的晚宴。三人死后，天神人得到三人全部的手稿，他成为了真正的天神。可是留下的手稿很多并不完善，所以三人已经发表了作品，他也想得到手。当时日本的著作保护权是死后30年，所以他必须要让这三人现在就死，而后只需要等待35年，所有人都忘记死去的三人之后，他们的作品也将淹没在时间的长河里，那他天神人就可以再次发表他们的作品，并署上天神的身份。并且65年至今，月灯馆里面还死了5位不出名的小说家，而他们无一例外都才华横溢。几年后，天神人发表了雾甘蓝的风拐而大火，还开创了新本格的流派。可是著作权却在天神人大火之后被改成了50年。50年以后，他早已垂垂老矣，而随着他见过的作者越来越多，他也越来越觉得当代推理小说家不过是各凭本事的抄袭，所以他制定了方舟计划，给他的孩子起名为诺亚，就是为了那些封印了50年的作品能够重见天日。那代表7大罪的作家们将被谋杀的洪水清洗干净，而天神诺亚将用他们的死作为出道作，登上比天神人更高的推理巅峰。而天神人将作为最后的死者引爆月灯馆的炸弹，1个月后雪化了，救援才会出现。而那时诺亚早已完成对月灯馆杀人事件的创造。信看完了，给诺亚整的还有点热血沸腾，心潮澎湃，但同样他也一头雾水。如果这真是他老爸的计划，那第一个死掉的老头是谁？难不成他老父亲真有一个双胞胎弟弟吗？这时门外传来了敲门的声音，咚咚，只有2下。诺亚彻底绝望了，他在屋里无力的发泄，他把书架上的小说扔了一地，结果发现那本《虚乐之死》的下半章就在其中，包括鸟居杀人等等。都这时候了，还谈什么推理之魂啊？他想都没想，立马翻到了《虚乐之死》的解答篇。食堂案件的关键是上锁的房门，凶手需要从屋外锁住房门，而锁住房间的关键就是挂在吊灯下绑着天神尸体的梯字架。先把梯字架绑在吊灯上，而后穿过大门上方的开关杠杆，接着只要出门，通过语音操作让吊灯升起来，梯字架的2个侧边就会带动2个十字架把手的转动，从而锁上房门。等升起到一定高度，再从外面拉动窗户的开关杠杆，让绑着尸体的梯字架自己摆回到桌子的上方。地板上飞溅的血迹就是尸体再回到吊灯下摆动产生的。天神人的死和虚乐之死唯一的不同就在于当年还没有语音控制，可是呢，当年的小窗也没有坏，所以当年只需要从窗外再连接一条线，透过小窗控制吊灯的起降就可以完成了。第2起案件参照的是琉璃城，凶手是通过窗户离开的，书被摆放成了5芒星的形式，其实只是把书本当做了多米诺的骨牌来使用，把大的图件竖起来，将头颅放在上面，头颅的另一端用丝线绕过顶部的窗帘杆绑到月牙锁上，再围绕着头颅下面的书本做成多米诺骨牌。凶手只要翻出窗户，而后推倒多米诺骨牌，书本就会按照一条路线倒下，而这条路线的终点就是放着头颅的那本书。这个过程可能需要10几秒钟，完全足够凶手关上窗户离开了。头颅的下方书本被推倒之后，头颅会因为重力掉下来，通过自身的重量，从而锁上窗户的月牙锁。第3起日相似的案件谜面很简单，就是凶手如何通过窗户离开而不会破坏泳池下方的冰面。凶手一定是用了什么方法能让自己不直接落到泳池里，而这个东西就是游泳池左侧的窗帘和游泳池右侧的2个波塞冬像。凶手只要把窗帘开一个小洞，而后挂在2个波塞冬像的长矛上，就可以形成一个担架一样的形状。此时凶手就可以在犯案之后直接跳到窗帘之上，再顺着波塞冬像爬下来就行了。事后只要在窗帘上胡乱砍上几刀，就可以掩盖之前作案留下的证据。如此看来，凶手就不太可能是黑卷。就算窗帘很结实，可是黑卷的体型高大，窗帘应当难以承重。接着诺亚又看起了第4起密室的解答，凶手就是通过1米多的落地窗逃走了。只不过之前推理的时候，诺亚因为车库后面的雪地没有凶手的行动痕迹而否定了这一点。可是诺亚否定了密道的存在，是因为在他的印象当中，密道都是在地下的。他没有想到的是，凶手只是使用了几个空的铁皮油桶，去掉上下2面，像滑梯一样
在窗口摆成一排，另一端通向锅炉房的窗户，两点的距离很短，4、5个油桶就已经足够了。凶手杀完人之后，顺着油桶爬走即可。之后房顶上不断掉落的血迹也会掩盖油桶隧道的入口。那至于凶手是怎么进入车库的，其实不用油桶也可以完成，凶手只要背着死者进入就可以了。当时玛利亚因为毒药暂时昏迷。解答完了4起案件，凶手的特征，诺亚心里也有数了。凶手能够接触到天神人的笔记，能看见里面的内容，能给食物下毒，而且体重不算重，血码还得和玛利亚差不多，还得能在下雪之前就布置车库后的油桶。这么一看就排除黑卷了，毕竟他的脚怎么也不可能穿到玛利亚的鞋子里，而且能随意进入天神的房间，能很方便的接触食物，能布置油桶这种储备物资，还能穿玛利亚鞋子的人，整个馆内最符合的就只有女仆百合酒神一人。如果百合是凶手，那这些天他到底躲在哪里才能不被发现呢？果然最后的最后，还是需要用密道来解决这一切吗？他对于百合一无所知，难道说诺亚第一次感觉自己凭本事抓到了真相的一角。他不顾自己的安危，毅然选择打开大门，冲出了图书室。他要调查图书室那具尸体的细节。然而诺亚刚刚爬出来，就感觉到背后有人，接下来一把斧子就砍中了诺亚的肩膀。诺亚失血过多，渐渐失去意识，他最后看见的是黑卷的脸以及身边唐玄的头。而当他从昏迷中恢复一点点意识之后，身着胡木衣服的无头尸体边上却放着黑卷的头颅，而他自己被绑在椅子上，背后传来了高跟鞋的声音。诺亚做出了他唯一一次推理：凶手小姐，我是不是该称呼你为孟川女士，还是应该称呼你为女仆百合呢？你这几个月来一直在月灯馆里面分饰两角，对吗？图书馆里的尸体到底是谁？背后那人没有回答，而是轻轻地趴到了诺亚的耳边，说了一句：谢谢你，我的福尔摩斯。接着高跟鞋的声音越来越远，诺亚最后的意识也随着月灯馆埋藏的炸弹被引爆消散得一干二净。1周后，警察来到了月灯馆，经过警察的判断，月灯馆内无人生还。月灯馆事件到此结束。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了解凶手最后那句谢谢你我的福尔摩斯是什么意思？没错，凶手就是胡木，但同时也是孟川和百合，这是北山的3重身份续轨啊！先别着急啊，听我来给大家解释一下。首先，孟川进入月灯馆，而后发现了天神人耳背，眼神还不太好的事情，就想着假扮成女仆再来应聘一次。由于女仆是哥特风格，所以平时会化很浓的妆，再加上孟川这个角色是孤僻的类型，所以两者反差很大。而且孟川之所以要扮演成女仆，就是因为他发现女仆可以进入别人的房间打扫卫生，这样就可以更好的剽窃他人的创意。他本来就是抄袭作者，在他当上女仆之后就开始四处的剽窃，也因此发现了天神人的方舟计划。要说他本身的性格还是偏向孟川的孤僻多一点，所以当时他的作品照片上也是用自己朋友的照片而非本人的，这样方便了他搭上方舟计划的顺风车。他一早就把那个朋友杀了，放在了冷冻室，等待布置无人生还时替代自己。至于为什么要这么做，当然是为了成为世界上最伟大的推理小说家了。之前无论创作什么样的作品，总有读者会怀疑轨迹的可行性，而现在月灯馆的每条轨迹都是用人命证实的，没有任何人可以反驳。这本承载了前辈们百家之长的月灯馆世界一定会成为他孟川峦，不对，现在应该叫做胡木宇伦的灯神之作。我相信各位听到这里依然还是满脸问号啊！什么鬼？孟川峦怎么会变成了胡木呢？他们不是还见过面吗？如果你熟悉北山，就会知道这不是北山第一次暴击读者了，作者自己是没有给出任何解答的。那我们从之前的蛛丝马迹里面来验证一下这个逆天的续轨。首先，晚宴的时候，天神人说过人还没到齐，我们不等了。从当天牛也在场不能入座的情况来看，服务人员应该是不算晚宴嘉宾的。那受邀的就是7位作者，他们都到了，天神却说人没齐。从叙述的方式上来说，并没有介绍胡木的座位，只是说了谁坐在谁的边上，所以当天的公共视角里面，孟川应该是没有出现的。第二点，一开始胡木刚到月灯馆的时候，牛也安排他在便签上写下食物的喜好，他写完之后就拿着便签出去了，随即视角就切换到百合从外面开车回来，而且明确的提到了
胡木换了一身衣服。他还没睡觉，他换什么衣服呢？现在答案就很明确了，他换的是女仆装。在牛野的视角里，从车上下来的女仆裙子上满是雪花，如果女仆一直坐在车里面开车，怎么会满身雪花呢？并且当天原定女仆去接胡木，但是胡木却说自己并没有看到女仆。而我个人带出书内的视角，以及翻看了豆瓣大佬们的解答，我才发现其实并非是3位一体，而是4位一体。孟川加百合加胡木加作者北山猛邦本身都是一个人，而月灯馆的作者表面上是北山，实则是孟川，他既是月灯馆的亲历者，又是月灯馆杀人事件这本小说的作者。所以在给出公共线索真实的前提下，所有涉及到孟川、百合、胡木的视角和语言都可以在第一、第二、第三人称之间进行切换。再结合孟川自己是抄袭作者，而他用的这个3位一体轨迹之前北山的断头城里面也使用过，所以可以理解为孟川以月灯馆事件为原型，并抄袭了断头台城的续轨，最终写出了这本小说。好了，书里的内容已经介绍完了，关于最后的3位一体续轨，因为篇幅有限，所以只能埋下了2个点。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看一看原文，或者在评论区里面讨论讨论。这本月灯馆算是北山猛邦的炫技之作，之前很多读者都喷他的案件不可能完成，而他这次也用全本格的手法，凭借着孟川的嘴巴还傲娇了一波。而且呢，文中对于畅销君临时行人、岛田乃至于过去的自己可以说是火力全开，并且对于当下本格推理到底还要怎么写也给出了近乎暴论的发言。本期的视频希望大家能够喜欢，下期大家是想看本格还是新本格，也欢迎在弹幕上进行留言。感谢你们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